粉色上衣妇人缓缓走在人行道上，后方一辆垃圾车也慢慢转进巷子里，但驾驶开着开着，过了一段时间被后方的民众追上来要他停车。原来妇人走到一半忽然摔倒，接着被垃圾车碾过，当场死亡。有一个遇到像一个女的20岁，有一个女生被撞到，就事发在20号早上8点多，新北市中和买完菜回家的路上，妇人碰上死结，原以为是发生碰撞，但警方追查可能是和她手上的这个东西有关系。妇人当时是拿着雨伞当成拐杖，就走在这一条人行道上，只是走着走着，经过这处水沟盖的时候，整个雨伞是插进洞里面，让妇人跌倒，直接被垃圾车给撞上。这处水沟盖孔洞大约长4公分，宽1公分，妇人雨伞卡进去，重心不稳，直接往左边车道倒，正好垃圾车已经过了一半，后轮压到死者。本局垃圾车的驾驶那酒测值目前是为0，那事发当日已至派出所制作笔录，那并由主管陪同民众的家属制作笔录。中和清洁队对意外表达遗憾，也会尽全力协助死者家属办理后事。肇事的58岁女性驾驶和警方说，没有注意到有压到人才会继续往前开，被过失致死罪送办，5万交保。发生死亡车祸，驾驶和家属都不好受。 TVBS 新闻徐坤山、郭颖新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